终于让我等到今天了，漂亮！怎么样，我这身，啊，10000？谁结婚呀？你穿这么贵干嘛？小气，好歹小舅子吧，我穿的体面点，不能给你爹刷耳朵是不是？再说了，以后我这各种重要场合，我还能再穿吗？嗯，你喜欢就行，那就买下来。 就当是我送你的礼物，你看姐夫多多着呢。那我再去跳跳领带。<笑>这还能有什么重要场合？他喜欢就行啊。我更关着你。<笑>哎，大鹏，说什么？全赔了。 你冷静，我怎么知道啊？这事儿是我姐夫给我推荐的呀。不，哎，我就不赔吗？我不是也亏大了吗？你说这，喂，我去，怎么了？沈浩，你搞什么呢？你推荐的基金全赔了，赔个底朝天。 哎呀，我之前不跟你说过吗？做任何理财产品，是不是那都是有风险的，要量力而行。谁让你呀？啊，一下买那么多，你这不废话吗？没风险，我让你推荐个什么呀？这基金，这涨幅那都是非常正常的，对不对？正常个屁！哎，你别说风凉话啊，我现在赔成这样，你赶紧给我哥们解释清楚。不是你自己选择有误，你赖人沈浩干什么呀？就是，万雨晴，你别现在就胳膊肘往外拐啊！ 来来来，你赶紧跟哥们儿解释清楚，不然我没法做人了。闹，好不好？你这是开车呢，你！喂，108，你这儿出车祸了，有辆车翻了。这有人受伤了，赶紧过来吧。 睡了吗？雨晴，你坐这干什么呀？你怎么找到这儿来了？ 说了，检查下来身体的各项指标都没问题。晕倒可能是应激性心理障碍的临床反应。对不起啊，让你担心了。说什么呢？雨晴，你心里的事儿，愿意跟我说说吗？我能不说吗？ 只有把压抑在心里的事情说出来，才能释放自己。你要不要试试？
不知道该从哪儿说起。你可以从一些细节，细节，声音、画面，或者某个人。细节、声音、声音。我记得有救护车的声音。马上准备手术。不，不，不，大夫！幸好当时我没有错过抢救时间，现在才捡回了一条命。医生通过微创手术让我恢复得很好，我还能好好的工作。因为我弟弟还有家里的原因，最后盛浩还是跟我分开了。只是爸爸当时的选择让我觉得我一直都无法释怀。那关叔叔知道你知道这件事吗？我不想跟他说我知道，我也不想告诉他们，我就是希望这些事情就当没有发生过。但是我总是能够时不时的想起来，我每次想起来以后，我心里特别痛。不能理解，两个孩子都爱真的很难吗？都认识这么久了，从来不知道你心里压了这么大的一件事。就是装得太久了，装得我都信了，而且我的职业也不允许有我太多的情绪，所以我努力的在忘记，学会去放下。但我知道我做不到。我是不是很差劲啊？你忘了你还有我，你为什么不跟我诉苦啊？我也不想像一个弱者。我们俩是情侣，未来是夫妻，没有谁强谁弱，只有相互依偎。修出来好点了吗？